凉过后，我会用颤抖的双手划开久闭的窗帘，将那盆花朵重新放上窗台，点燃起那只被摁灭的香烟，目不转睛，静静地再去凝视，凝视着太阳的光影在花儿上游移。那寥寥无几的春雷在阳光下无尽地喷薄绽放，等疫情过后，我会在预防花洒下捂面痛哭一场，婉婉地扭动我变形的躯体，让喘息的水丝慰抚它遍体的鳞伤。收拾完破碎的心情，再去追思，追思着那几千个结伴而去的灵魂的一路行程。远山肥影中的爹娘，请原谅我与你们错过了这次清明。等疫情过后，我会像雏鸟出巢般跨出家门，拾起一路飘落的柳枝，崇敬地将它们挽成一个绿绿的花环，不顾回头地奔向那方，再去期待，期待着高铁和机场的出口，涌现着你们真实的倩影。在亲人般的欢歌笑语声中，去实现我们在先誓言般的约定。